华人世界，我们的家，海内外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节目，我是主持人王舟。首先，一起进入今天的全球华人资讯。我们把目光呢先转向中国，来看图片。图片上的这个女子啊，名字叫做罗静。从照片上来看，外形清秀，身材娇小，但是你能想象到，就是这样一个看似柔弱的女孩子，竟然是一位登山爱好者吗？就在前不久，罗静所在的一支国际登山队成功地登上了世界第二高峰乔戈里峰。那图片里边右边的这位举起五星红旗的就是罗静，而她也因此成为了首位登上这座山峰的华人女性，同时呢也是中国的第四位成功登顶的民间攀登者。乔戈里峰位于喀拉昆仑山脉，中国和巴基斯坦边界上，海拔8611米，高度仅次于珠穆朗玛峰。但是呢，其攀登难度是远远要高于珠穆朗玛峰的，是国际登山界公认的攀登难度较大的山峰之一。这次和罗静同时登顶乔戈里峰的有19人，来自世界的不同国家，包括罗静在内有6位女性。整个行程长达41天，而这其中过程的艰苦程度是可想而知的。攀登的岩壁上都是厚厚的冰块，而身后就是几乎90度的悬崖。罗静还说啊，与其他体育运动不同，登山是没有男女之分的，大家都面临着相同的条件，每个人都必须独立自主，没有人会因为你是女性而给予特别的照顾。How are you? I'm fine. Really? 罗静出生在湖南，今年39岁，曾经是一名普通的白领。2002年的开始呢，爱上了户外的登山运动，后来他辞去工作，成为了一名民间登山者。在登顶乔戈里峰之前，他已经成功地攀登了6座8000米级的雪山，凭借着执着的信念和坚定的意志，不断地挑战着自己的极限。我喜欢去做的那一件事情，然后做到最好。只要我去做一件事，我希望把它能做到极致。罗静还说，其实每个人心中啊都有一座高峰，要懂得如何让自己坚持下去。好，接下来让我们再把目光呢转向新西兰，来看这张图片。你看图片上的这四个帅气的小伙子，能看得出来，哎，这是一个组合。不过啊，他们可不是什么新晋出道的偶像团体，而是来自奥克兰大学的计算机科学专业的高材生。不久前呢，他们凭借着自己的手机软件发明，赢得了微软创新比赛的冠军，获得了高达50万美元的奖金。并且呢，这个团队还将获得来自主办方的技术和软件开发方面的支持，帮助他们将自己的发明投入市场。而最难能可贵的是，这四个小伙子，其中杰森、德里克都是华裔。哎，你可别小看了这个微软创新杯啊，它是目前全球规模最大、影响最广的学生科技大赛，始于2003年。每年都有超过16万名来自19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学生参与，得到这个比赛的冠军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不容易。Oh, I guess like when on the presentation stage when they said are there any Kiwis in the house, we sort of like froze, didn't really have anything in our head. And it's like only when they said are they team estimate from New Zealand, so we like said that's us, and we just got up on stage, and it still doesn't feel real to me. 那这几个年轻人究竟为什么能够获得评委们的垂青，而最终拿到比赛的冠军呢？原来啊，这个团队获奖的设计是一款叫做估算聚会的手机软件应用，就是他们手中哎展示的这个。您和您的朋友如果都安装了这个软件之后啊，软件就可以根据定位信息估算出朋友距离这个约会地点的距离以及所需要花费的时间，而您呢就可以看着这个朋友的位置出家门，避免等待的苦恼了。Allen's integrated into events, so location sharing only happens when you're meeting up with people, and that's when it provides the most value. Also, we don't show your exact location to your friends because most people think that it is a privacy issues and don't use apps because of that. Helps the organizers to like track the ETAs of every attendees. Oh, okay. So yeah, so they can manage the whole meeting like more efficiently. 都说创新改变生活，改变世界，而这年轻一代的创新能力和创新精神着实不容小觑啊。好，再把目光呢转向西班牙。进入8月份啊，这个在西班牙的留学生们迎来了美好的暑假。与此同时呢，新一批的毕业生们也结束了多年的寒窗苦读，准备回国要
大展宏图了。可是呢，就在西班牙留学生刘小娟与别的毕业生一样开开心心的学成准备回国的时候，学校却跟她说她读的本科不算数了，只能发专科文凭，这是怎么回事呢？原来啊，四年前小刘进入到了马德里欧洲设计学院，开始主修设计专业。在入校之前，小刘同学再三确认自己选择的设计专业为三年制，学习结束之后将颁发专科文凭。谁知道呢，在小刘同学就读的第二年，学校通知大家学校进行了学制修改，同学们可以自行重新选择是读三年或者是读四年。如果选择三年呢，毕业的时候将会获得专科学历，但是要是选择了四年就能够获得本科学文凭。哎，这可是一件从天而降的好事啊。小刘是毫不犹豫地和其他几位同学一起选择了四年的学制。现在四年过去了，小刘修够了所有的学分，并且呢通过了毕业答辩，顺利毕业。可是万万没有想到，在去西班牙教育部进行学历认证的时候，西班牙教育部的工作人员说小刘只能获得专科学历，根本就没有本科这回事儿。这对于小刘来说无疑是晴天霹雳啊。等到小刘再找回学校询问这件事儿的时候，学校立刻就改了口，说啊自己只能发专科学历，根本不具备发放本科学历的资质。但是小刘呢给学校的招生部门打电话，负责招生的人还说，哎，可以提供本科和专科两种文凭，而且在其官网上仍然有相关的信息。在这儿啊，我们也提醒即将留学的同学们，不论你们决定进入哪所学校深造，一定要做好必要的调查，最好呢还是要选择中国教育部承认学历的国外大学。出国留学不易，千万不要让留学变成流泪啊。好，接下来我们再去坦桑尼亚认识一位华人女孩，她的名字呢叫做毛望星，今年19岁，现在在坦桑尼亚做一名志愿者。在她身边的这些非洲小朋友啊，就是她此次前往非洲帮助的对象，一群当地的孤儿。毛望星和其他的志愿者都居住在一个小小的岛上，每天要接连乘坐公交、面包车、渡轮，然后再步行才能够到达孤儿院，来回花在路上的时间就有5个多小时。由于贫困，孤儿院的条件也是极其的简陋，孩子每天中午只能吃米饭加一点豆子和菜丝填饱肚子，而所谓的这个教室啊，也只是院子里临时搭的一个棚子。然而就是在这样艰苦的环境当中，孩子们却依然保持着纯真的笑容。我除了智能生活之外，我还和当地很多人接触，我让他们感受到，就是我希望我能够让他们感受到来自中国的志愿者之中的友好。毛望星是浙江工商大学英语专业的大二学生，他说自己从小就有志愿者的一个情节，一直觉得帮助别人才能够证明自己存在的价值和意义。其实和毛望星一同做志愿者的这个还有很多人，其中不乏华人的年轻面孔，他们在遥远的坦桑尼亚用微笑和行动播撒着爱心和希望。然后把目光呢再聚焦加拿大，来看这张图片，茫茫的深海，美丽的女孩，怎么样？这张美轮美奂的照片是不是有非常强的视觉冲击力呢？你可千万不要以为啊，这些照片是在电脑上合成的，它可是实实在在在水下拍摄的，拍摄难度那是非常的高。拍摄它的就是图片上这位加拿大华裔创意摄影师，他的名字叫本杰明王。他出生在加拿大，只有27岁。本杰明呢，一直是因其高难度的仿佛电影大片式的这个摄影手法而备受关注，而且呢是属于这种创意摄影。之前呢他就拍过不少这个玩火的照片，利用火的独特光影效果来拍摄照片，而这次呢又玩起了水，挑战难度也是更大了。本杰明呢选择在印度尼西亚的巴厘岛进行这个充满挑战的项目，潜入了25米深的这个海底，让美丽的女模特与一艘沉睡了50年的船只合影。所以说模特们呢都是受过专业训练的，其中的一位呢还是雅加达的自由潜水记录的保持者，但是每次屏住呼吸啊，最多也就是3-4分钟，对摄影师的要求是非常非常的高，拍摄之前要经过反复的排练，因为这样的拍摄充满了刺激还有生命危险。
本杰明在大学学的是矿业工程专业，和摄影可以说是完全不搭边，但是呢，对于艺术充满向往的本杰明一直都非常的热爱摄影。后来呢，本杰明追逐自己的梦想，就干起了专职摄影师来，还成立了自己的工作室。现在已经在国际范围内小有名气的本杰明，每年都要花费一半的时间奔波于世界各地，挑战各种极限的拍摄手法，利用自己手中的照相机来创造另一个世界，创造各种不同的可能。好，接下来我们再把目光呢转向新加坡，来看这张图片。照片上的这位阿姨呢叫做何怡珍，今年75岁，是新加坡来佛士女中的校内水果摊的摊贩。每天呢，她都是凌晨的5点钟起床，洗切水果，7点准时开门营业，为学生们送上新鲜的水果。因为她每天的辛勤劳动啊，为同学们送上健康的饮食，来佛士女中的校长还为她专门颁发过奖牌。那这个奖牌呢，也一直都悬挂在店内。都说铁打的营盘流水的兵，转眼间何阿姨呢已经在来佛士女中开设水果摊超过了半个世纪。她看着一届又一届学生毕业，也用小摊养育了自己的10个孩子。何阿姨告诉我们，一开始呢在学校开这个水果摊啊，只是为了响应公公的要求贴补家用，可是现在已经成为了自己生活当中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如今75岁的何阿姨已经是儿孙满堂，但她仍然坚持每天开门营业，为同学们提供健康的饮食。她说她永远不会退休，因为水果摊就是她的第二个家。好，再把视线呢转回中国。您现在听到的是几天前在中国国家图书馆艺术中心，由惠德峰美国游子吟合唱团和中央歌剧院联合上演的清唱剧《女王治水》。整部清唱剧呢是以大禹治水的这样一个故事为题材，讲述了大禹从治水到后来开创中国第一个王朝夏朝的故事。整部清唱剧啊都是由美国游子吟合唱团的成员原创，歌词也多用这个古文典故，带有浓浓的中国韵味。有中国的特色，我觉得比起以前一些其他的中国作品更具有中国的特色。美国游子吟合唱团组建于1999年，团员们大多是硅谷的工程师，因为热爱合唱艺术和中华文化而聚在了一起。为了排练并且演出，很多人呢放弃了自己的休息时间，还有一些团员因为家住的比较远，仅仅为了一次排练就需要在路上耗费5个多小时。据了解，惠德峰美国游子吟合唱团现有团员70余人，这次呢有25人回到中国参加了《女王治水》的演出。我们也希望今后他们可以创作出更多的原创歌曲，让更多的人了解中国的传统文化。好，再来关注一条来自新加坡的消息。照片上右边这个坐在轮椅上的华裔女孩名叫卢家伟，今年19岁，刚刚获得了新加坡的政府奖学金，马上就要到英国牛津大学读法律专业。您别看她笑得这么灿烂，其实呢，从参加入学考试到申请奖学金，这其中的每一步卢家伟走的都比任何人要艰难。卢家伟呢，先天患有脊髓性肌肉萎缩症，必须靠轮椅代步，还要忍受长时间的这个腰脊疼痛。而且呢，8年前因同学不小心啊，把卢家伟绊倒了，造成了他的骨折。在接受了脊柱侧弯手术之后，卢家伟彻底失去了用双腿的能力，永远坐上了轮椅。可是呢，就是这么一个命运多舛的小姑娘，却有一颗不服输的心。一直以来他都非常的努力学习，希望有一天可以证明残疾人士也能够同一般人一样有所成就。最初他要申请的奖学金的时候呢，他身边的很多朋友啊都不支持他，朋友们都认为家伟作为一个残疾人是不会得到奖学金的，怕他申请失败之后承受不住这个打击。然而家伟呢不认同他们的看法，他确信奖学金评选委员会不会因为他是一个残疾人而歧视他，相信只要自己足够优秀，就一定能够得到奖学金。
今年的九月份，嘉伟就要踏上去英国读书的旅程了。嘉伟的妈妛也会陪他一起到英国，方便照顾他的饮食起居。我们也祝愿嘉伟在今后的人生道路上一直能够拥有获得奖学金时那灿烂的笑容。接下来我们再去津巴布韦看一看，来看这张图片。图片里呢，这几位黑人学生穿着盛装正在表演节目，其中呢还有一张中国面孔。这是什么活动呢？原来啊，这是津巴布韦大学孔子学院的师生所组成的合唱队在晚会北京之夜上表演的中文原创歌曲《我要去北京》。据新华社报道呢，北京之夜大型文艺晚会近日在津巴布韦首都哈拉雷的国际庆典中心举行，吸引了几千名华侨华人和当地民众前来观看。整个晚会啊，以京剧《贵妃醉酒》开场，中国杂技团也带来了他们曾经获得过国际大奖的节目《俏花旦》《集体空竹》等。而当津巴布韦音乐学院的学生们唱起中文歌曲《保卫黄河》的时候，更是引得全场的掌声雷动。据了解，这次参加北京之夜演出的百人艺术团体呢，是迄今为止中国向津巴布韦派出的规模最大、阵容最强的团体。可以说，北京之夜绝对是两国文化交流史上的一次盛事，增进了两国人民之间的友谊和交流。好了，今天的全球华人资讯呢，就是这些。接下来走进华人故事。1939年抗日战争，一位扬州的商人在经商途中与家人失去了联系，他的妻子带着年仅12岁的儿子从扬州来到南京寻找丈夫，路上遇到了一位喜欢他儿子的和尚，和尚想让孩子随他出家，母亲同意了。74年后，当初的男孩成为了全球佛教界最受敬仰的大师之一，他就是星云大师。我们一起走进他的佛法世界。记者来到位于江苏省宜兴市大觉寺的时候，星云法师已经在寺内等待我们了。这里是星云法师早年出家的地方，他每隔几年都会来到这里。是我师父在这里做过住持，我在75年前在这里学，我那个时候12岁，所以是我的祖庭。祖庭就是我的祖师们都在这里出生，我是第48代的弟子。由于身患严重的糖尿病，87岁的星云法师已经不能再行走，双眼也几乎全盲。这次来到大觉寺，主要是以佛法交流为主，重归故土，星云法师心中别有一番滋味。难掩激动的心情，他在寺中特意为记者展示了他的一笔字。在70岁左右的时候，忽然眼睛啊模糊，看不清楚了，这个手啊也抖动，心动不停。后来想了，看书也不能看，甚至电视也看不到，就来练习习字。习字可以心帮忙，所以一笔字就是我心里面有预说，这个几个字啊，我要把它从头到尾一笔写下来，不能中断。中断从哪里再开始，我就不知道了。所以后来我就想啊，这个是一笔字嘛，就是一笔把这个3个字、4个字、5个字、6个字要写完。其实我的字不是很好，所以我常叫人不要看我的字，可以看我的心。我自己自诩我要把我的心比字更好。星云法师和我们说，世间万物一切皆是心的显化，心性修好了，入世出世才能在心的掌控下任运自如。弘法60余载，星云法师有着多重的身份。作为一代佛教作家，他的《释迦牟尼传》《玉林国师》印行高达数十版，堪称台湾出版史上的畅销书。
星云法师还是海峡两岸宗教统一的重要推动者。近年来，两岸宗教界的重要活动，如佛指设立入台、世界佛教论坛召开等，星云法师都是幕后助力者。他希望能够将佛法融入俗世，他创立了佛教三好：做好事、说好话、存好心。他的人间佛教希望给人四给：给人信心、给人欢喜、给人希望、给人方便。他不止一次引述佛门成语说：欲做佛门龙象，先做众生马牛。追溯起星云和佛法的缘分，我们还要将故事从他的童年开始说起。星云法师俗名李国深，1927年出生在江苏扬州。小时候的星云聪明伶俐，在乡里人们称赞他慧根出路，与佛教有着不解的宿世因缘。1939年的江南战火不断，12岁的少年星云在南京偶遇僧侣结缘，在南京栖霞寺出家，自名悟彻。栖霞寺的生活贫困交加，少年星云身患疟疾，痛苦难言。消息传到师父耳中，请人送来半碗咸菜。当我吃到这个咸菜的时候，这感念施恩浩荡啊，这个关心很了不起，所以那个时候就发下誓愿，将来要报答师父，师父不要我报答，他有办法啊，想我要弘扬佛法。半碗咸菜在星云法师心里种下了一颗种子。随后23岁的星云离开故土，来到了台湾，先后在台北西南部的中立圆光寺、苗栗法云寺修持佛法。3年后，不甘于常规，又不愿寄人篱下，一心想开辟自己的弘法天地的星云法师，在宜兰迈出了第一步。宜兰的雷音寺成为了星云法师第一块佛教乐土。初到宜兰，条件艰苦，雷音寺里，星云法师趴在一台破旧的缝纫机上，陆续写出了《玉林国师》《释迦牟尼佛传》等佛教文艺连载作品。星云法师不仅在寺中讲经，他还大胆地采用现代化的科学手段，扛上时髦的幻灯机、录音机，走出寺庙，带着一班追随他的青年上山下乡弘扬佛法。当时由于语言障碍，星云法师还专门配备了闽南话翻译，他就是日后的慈慧法师。大师对于我们的调教啊，是很严苛的，他不会事先告诉你我今天要讲什么。那这有个好处，就是你没有先入为之的这种成见，所以非常单纯的、非常清清楚楚的去把他的话听下来，然后才翻成台湾话。今天就是4月初8活诞节，在北门口有浴佛活动，欢迎大家踊跃到雷音寺浴佛。随着弘法事业的迅速发展，星云法师的眼光转向了民风传统的台湾南部。为了建立高素质的僧众教育，他需要更大的空间。1967年6月，星云法师在高雄大树乡选择了一块不被人看好的荒山。这片荒山偏僻荒远，星云法师却胸有成竹。他自己勘察，自己设计。1975年，星云法师亲自设计的主殿大雄宝殿奠基，1981年落成。佛光山另外四组建筑分别是普贤殿、大智殿、地藏殿和大悲殿，他们分别供奉的是普贤菩萨、文殊菩萨、地藏王和观音圣像。如今的佛光山在海内外已经有200多个道场，数百万信众，达及20多个国家和地区。就是在这个办道场的过程当中，您觉得遇到的最大的困难是什么？最大的困难还是我们这个华人呢，他不希望我们在那里，尤其是华人的基督教徒，
他们有人出来反对，他说我不要这个佛教来，这是宗教的排他性。他来跟我们说，他说我也要信佛教，但是我已经信基督教、天主教了，我怎么办呢？我说你们可以信来两个宗教。星云从伊兰开始的弘法事业，到了佛光山时代，终于形成了明确的表述，那就是以文化弘扬佛法，以教育培养人才，以慈善福利社会，以共修净化人心。星云法师在佛光山建起了第一家僧众教育学院。1997年12月，佛光山人间卫士正式成立。现在87岁高龄的星云法师每天都要在此录制百集的佛教宣传节目。我是倡导人间佛教的，这个人间佛教要与人有关系，所以在我建立这个寺院的时候，我就把这个中华学校一定先列到里面。这个寺庙大一点的呢，我就有图书馆。星云法师60年来锲而不舍，为了弘扬人间佛教的理想，把遁世的佛教改造成为济世的善法。为此他还成立了无数的慈善机构，大慈育幼院就是其中之一。1970年成立的这所育幼院，30多年来栽培了600多名被家庭遗弃或遭受社会歧视的孩子，帮助他们重拾自信，自食其力。师公给我们有这个能力可以读书，我就很喜欢这个家，这里有很多兄弟姐妹陪我啊，跟我一起成长，所以让我觉得很快乐。这个佛法啊，是人间法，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要为人间造福，为人间的谋福利，人间欢喜，人间福乐，那么佛教传播才有价值，才有意义。摄制组离开的时候，记者问了星云法师这样一个问题：什么是幸福？星云法师说：慈悲、忍耐，自己做自己的贵人，能提得起，能放得下，就是幸福。让我们在星云法师的这句话里面共勉。好，今天的节目呢就是这些，感谢各位的收看，下期同一时间我们再会。